刚刚找到异音有哪些啊？来，一个是引擎角，在过电波的时候，你就会听到一个好像橡胶的声音。其实我一开始会判断可能是改避震器，但是后来检查发现应该是引擎角。车主不是说换过引擎角？你不要害我，换到另外一边啦。对啊，不要害我。所以哦，老板卖力点放在那个引擎。对我刚刚有拍到你在那边一直晃。好，等一下哦。我们是辛苦的打工人，我们最主要是要每位车主反映的问题。另外一个我应该是发电机的单向轴承，其实它补油那一瞬间，甚至说快要刹停那一瞬间，你听到一个咔咔咔的声音，那就是它可能那个单向轴承的异常，导致它皮带会有一点咬住那种感觉啦。